嗨，我是 Shopping。不知道你们会常常觉得啊，有时候老师说的憋气跟吐气你搞不懂，跟老师说，老师我在弹唇啦，为什么老师你说我在憋气？老师我在做嘶啦，嘶，为什么老师你说我在憋气？到底我想要变大声，我想要加大气量，我想要吐气讲话，到底是什么感觉呢？先做一个很简单的练习，你帮我体验一下哦。今天我们故意用腹式呼吸的方式吐气，一切用肚子决定，不干嘴巴的事哦。故意收肚子的时候做出嘶，或是不能用力啊，故意了，开始了，然后放松它，吸气，很夸张哦，然后慢慢的，请你把你的意识转换到嘴唇上。慢慢的，不要管肚子，所以今天是你的嘴唇来决定是吐气还是吸气哦。肚子几乎没有在动的感觉。可是今天当你想要讲话的时候，例如说一个呼，你会这样呼呼，你会发现它不见了，呼跟呼呼呼，或者加念吼。奇怪，我不是要吐气吗？吼，你要记得你的意念，它决定了我在吐气，里面不要乱动。吼，呼，思，虚，什么叫吐气？就是这样，嘘，叫吐气。啊，这不叫吐气。谢，这不叫吐气。所以，例如说有几个字，你去尝试一下。shay 这个字 ，shay sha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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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做憋气，吐气叫做 sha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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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ay。那在更高的时候会这样子 ，shay， 因为在夹里面的空间 ，shay shay shay shay， 记得你想要夹，但是怎么夹它都是打开，你要夹是这样夹，里面才会够扁。谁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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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不在这里，谁谁谁谁里面就会撑开。你想要夹的时候，请你告诉自己，你在做，已经夹好了，很紧了，超级紧了，很难更紧了。你在做谁的时候，是把它撑开，谁跟谁谁谁谁是不一样的哦，所以。一直去比较，你在唱歌的时候，你到底在做嘘，还是在做嘘嘘嘘嘘嘘嘘嘘？例如说，苏或者是沙，苏，苏苏苏苏，沙，哎，不对，沙沙，只有在这里有东西，沙沙沙沙，沙沙沙沙沙沙，这个我会，可是不是这感觉。共鸣跟憋气没有关系哦，你可以用这里共鸣，可是你不要是在沙，这里是这样，大口型的时候是沙沙沙沙，不是沙沙沙沙，这是卡住啊。当然你可以听啦，可是这我们在练的是憋气跟吐气的差异嘛，所以越大的口型，记得越大的气量，可是越大的气量这件事情，你不会有感觉。才是对的，很玄，对不对？要越大气量，可是你不能有感觉。例如说，呜啊呜，呜啊呜，这时候你的气已经变多了。你如果气没有变多，听起来会像这样，呜啊呜，呜啊呜，你会把它锁住。但你如果嘶，已经变多了，呜啊呜，所以到高音的时候怎么做？呜啊呜啊，咬字来这里，扁扁的。呜啊呜呜啊，是里面，把它挤掉。呜啊呜呜啊呜，要更高怎么办？这里，沙沙沙沙沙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更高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可以哦，哒哒哒
这也是空的。呜啊呜呜啊呜啊呜啊，不是这个，对吗？所以这是一个人在练习吐气跟憋气的时候去练习判断的方式，用嘶或者用嘘，就感觉像你从吐气进入声音的时候，你想干嘛？谢，哎，不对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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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，跟谢谢谢谢谢连起来叫做谢，不太一样。不太一样，所以吐气跟憋气的方法从头开始，就是从呼吸开始，把意念放到嘴唇上，然后这叫吐气，出声音，呼呼呼，嘘嘶嘘，踢踢沙，吱吃吃，空气要出牙齿，吱吃吃跟吱吃吃吱吃吃吱吃吃不一样。支持是支持是支持是，更高怎么办？是支持是，完全不一样哦。所以当你慢慢能够体会吐气跟憋气的时候，你唱歌会越来越简单，越来越简单，很难，很难，很难。那这个东西你会在各种门派的练习当中，你都会慢慢发现，你到底做的是咕咕咕咕咕咕，还是奈奈奈奈奈奈，还是奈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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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是你现在做的是嘶，还是嘶，还是，还是都不一样哦。吐气跟憋气差非常多，但是你身体不会有吐气的感觉，没有，不会有。嘶的时候有吗？不会有，可是你的身体的确有在用力。是有在用力的哦，可是不会卡到东西。这个观念有一点点难，但是我们在上课的时候会再做更多的练习。那大概如此。我在十月的时候会在台北开一个讲座，在新竹开新的团班。那如果你是女生的话，也许可以找我上个人课，或是台北的讲座，或者是新竹在会有另外一位女老师开女生的团班，你都可以尝试报名看看。我是 Sharpin， 中秋节快乐，拜拜。